我以前有認識專門在炒房的，他們是怎麼炒？這個社區假設有10戶，我就找10個人把這個社區的10戶買下來，所以每個人都是買1坪100萬，我賣給你1坪130萬，你跟我買130萬，好，然後你再賣給他賣150萬。那請問一下，你看到實價登錄會變成多少錢嗎？150啊。可是實價登錄會跟你講說，這10戶都是我的朋友買的嗎？哦，他不會跟你講，他也不知道。這個時候，這3間是自己的嘛？我的第4間賣給了一個外人。就是接刀的人，他就真的買160了。那請問我剩下的6間房子變成多少錢？160。对。Hello， 大家好，歡迎光臨小周末開趴。我是小米，我是佑蓉，每周陪伴我們的好閨蜜又回來了。這算是我們的節目第一次邀請房地產相關的來賓。然後呢，今天就是我們要代替大家來發問，因為我知道一定很多小資女們可能開始進入了想要買房的階段，然後也有些人可能手上有一點儲蓄，他可能想要做投資，所以今天可是不知道怎麼選擇，不知道從哪裡下手，所以今天我們就邀請到阿伯來幫我們帶來最實用的一些房地產資訊，然後還有明年的房市分析。好，那我們今天就歡迎阿伯顏柏芝。Hello， 大家好，我是柏芝，我是阿伯。Hello， 雖然叫阿伯，但其實很年輕欸。對啊。方便問今年74年是已經不年輕了，也蠻年輕的啦。那你是幾歲的時候身家破億的啊？我沒有破億，這個媒體都亂寫，這個真的要嚴正否認一下，真的沒有。哪一家真的沒有嗎？很多家亂寫，他們都不會求證。對。可是你知道嗎？剛剛阿伯就是電梯一開門走出來的時候，你知道他手上那一串鑰匙有多大一串嗎？各位，為什麼會有那一大串鑰匙啊？因為就有一些房子，有幾間房子需要。可能需要處理一些事情啊，是代管嗎？不是代管，那都是自己的房子。你知道剛剛那鑰匙我嚇到大串呢，那個就是很像店裡面會出現的包租婆的鑰匙。我們的慣例就是會先請來賓聊一下上周有沒有一些有趣的小故事。我因為每天都要看房子嘛，對，那我在上禮拜天的時候去桃園的龜山看了一間預售屋，對，那跟代銷小姐在聊的時候，突然有另外一位小姐就衝進來，她就說：“你怎麼在這裡？”然後我一開始我想說這誰，後來我定睛一看之後才發現，她是我第一位女朋友，我的初戀女友。對，可是她不是那邊的代銷小姐，她不是，她也去看房。她已經買了那邊的房子了，然後她就去那邊跟代銷聊天嘛，因為她已經也是買了大概1-2間房子了，買在那邊了。然後他就說：“我怎麼在這裡？”然後我就說：“你怎麼在這裡？”反正那時候有點尷尬啦。不過因為也已經10幾年沒有見過面了，對，10幾年沒見過面。所以是你大學時期的女朋友？是我在當兵的時候交的女朋友。那現在再碰到會覺得這是天注定我們的緣分嗎？沒有啊，她已經結婚生小孩啦。對對對，所以就也很祝福她這樣子啦。不過就好像很久不見的老朋友一樣，對，然後就很開心看到他這樣，好巧。對。你去看龜山哪一間？開始問重點。龜山還有很多間房子，對，遇不到。那我們第一題先來問一個，我覺得大家都很想知道的，就是現在此時此刻是買房的好時機嗎？我們現在錄製時間是2025年的11月7號。現在的話，如果你本身資金還算有點充裕的話，我認為是一個非常好的入市的時機點。怎麼說？對，可是這個前提是你的資金要稍微有點充裕。就是如果說你今天有一個5000萬1億，那你看上可能一間1-2千萬的這種房子的話，那我覺得這種可以買。對，可是如果你今天本身就是總資金，你只負擔得起1-2千萬的房子的話，我會勸你現在不要。我們知道說現在是歷史的這個交屋期的高峰，對，我們今年、明年、後年就是2025今年嘛，2026、2027這3年會是史上最大的交屋潮，也就是說會有非常多的建商把房子交屋給當初根本買預售的這些人，對，所以這些人一拿到之後，他們應該會有為數不少的一個數量會丟出來賣。對，那相對的這個時間點，我覺得可以慢慢挑。現在的變成是說，你現在買了你真的買了一間房子，可是你會發現，你明年的時候，好像你去年買的這間房子，好像價格有點掉下來。然後你再到了後年的時候，你會發現說，你前年買的這間房子，價格好像又掉了一些，會有這種感覺，因為
因為會有非常多的屋主慢慢的房子丟出來賣，那他發現他久了他賣不掉的時候，他就會開始慢慢降價。那你就會開始看到，那我今年買1000萬，我明年的時候其他的屋主丟出來賣，好像賣988，然後在後年的時候其他屋主丟出來賣，好像賣950。還是900萬之類的。為什麼有這個現象？買這些房子的人都是投資心態嗎？當然不盡然是投資的心態，但是你說現在買房子要找到純自住，你說你完全什麼叫純自住？就是我完全不考慮賣的，或者是說當你要賣的時候，你願意接受我當初1000萬買，那我的鄰居跟我一樣，當初買1000萬，現在他已經賣1500萬了，請問兩位，你們現在要賣當初的1000萬，還是要賣1500萬？1500萬。好，那兩位就是屬於投資屬性。因為自住的话，自住不会想這麼多。自住的话，你現在就要想的是說，我就是要買了，我就是要住一輩子，我沒有打算要賣。对，所以這樣的人算少數，極少數吧。誰會你的鄰居賣1500，你們明明坪數大小差不多，你也賣1500，所以我才說，如果是自住型屬性的話，我覺得現在是比較好的時機點。但是如果是投資型屬性，加上你錢又沒有那麼多的情況下，我建議不要現在買。簡單來說，就是價格會有點下修嗎？對，因為物件會丟出來賣的物件會越來越多，一定會越來越多的。對，所以越來越多丟出來賣的情況下，那原本該買的这些人，因為各位知道新青安的政策嘛，貸款的這政策，讓這些年原本可能是無殼蝸牛，或者是說他本身資金本來就沒有那麼足夠的人，他們或者是他想要當房東的人，不管你是想要有自己的房子，還是你想要當房東來出租賺錢，他們這些年來其實都慢慢的上車了，都已經變成自己是屋主，或者自己變成已經是房東了。也就是說，原本這些該是你原本租客的這些人，他們都已經自己都變成房東的時候，那你的房子要租給誰？所以漸漸的我們的房價我相信它會慢慢的有點掉下來。對，因為市場上充斥着太多的準備要賣、準備要出租的房子了。这個有辦法預測說下修的年份會大概到什麼時候嗎之類的？我覺得至少在這3-4年的情況是不會好的。那如果說在去年不小心已經上車了，那就是你就是只能接受，就是如果你現在要丟出來賣的話，你真的只能接受你沒辦法賺到錢這件事情。因為去年買的基本上你就是買在歷史最高價，以現在來看的確是歷史的最高價。因為你如果是去年買的，你覺得說我現在要把房子丟出來賣，不好意思，你現在要再賣到跟去年的那樣的價格是賣不到去年那樣的價格的，已經没有那個行情，没有那個行情，所以還沒上車的建議觀望，除非你資金很多。對，除非你資金很多，因為我們有的還是會慢慢的，像我自己還是會慢慢的去做一些買進的動作。可是買進的動作不是就是像有的人就會說，你是不是要去買一些重劃區啊？那可能會有比較多的屋主丟出來，那你是不是可以撿到便宜？這樣，這的確是。可是你會發現說，你到一些重劃區之後，你可能選了一間房子，可是真的像到了明年、到了後年，你會發現其他的屋主怎麼會越賣越便宜，越丟越便宜？所以你自己的心魔那一關你要過得去。你要先說服自己。對，你要先能夠說服自己。對，那除非你非常的肯定，就是我到了重劃區，我現在買的這間房子，明年絕對不會再跌了，後年絕對不會再跌了，跌了我也不會怎麼樣。對，跌了你也不會怎麼樣，或者是說跌了，其實對我來講，我有個可能1億好了，這個1000萬跌個可能10%，對我來講沒差，因為我可能這5年的這準備收租金收5年，這5年的期間，可能我可以把這個租金 cover 回來一些，那我也覺得沒有差。對，有的人會用這樣的方式。那如果像有一些是半投資的，就是他可能沒有住在那邊，然後他已經進場了，那準備明年，可能明年要那個交屋，他開始想要收租這件事。可是你說現在大家都自己都是房東了，對，誰來租？那我們要怎麼找到可以收租的好的地區？要怎麼判斷？可以收租的好的地區，以前的話，我們通常第一個選擇會選擇學區啦。比如說大學附近租給大學生啊，或者是科技園區啊這種的。對，以前的話租給學生這種是第一首選。對，因為基本上學生人數夠多嘛。對，那可是現在的話已經不是這樣，學生現在很少啊，而且有些人還會特地到中南部一些比較偏僻的地方。以前我們比如說一些親戚啊長輩，他們會覺得說啊，我就到中南部的地方，一間房子可能才幾十萬。
然後他一間房子他一個月可以收個5、6千塊，然後他就買進去了。他通常是一個透天，然後裡面隔成很多間的房子，很多間的套房。我們以前大學就是住這種。对啊，像這種的，可是現在因為大学少子化，然後大學逐漸的退場的情況下，這樣的物件反而是毒藥。所以不要因為覺得說，我看到這間房子，一間房子才幾十萬，然後附近又有大學，然後我一間我就可以收個5、6千塊，然後房仲就跟你說，你這個你只要買下去，你花2000萬買這個透天厝，你一個月可以收個10-20萬。這個要滿租的情況下當然是可以，問題是你可能連一個學生都不會進去住。現在有蠻多這樣的房子就空在那邊，對，就空在那邊了。那你說這些是以前，那現在呢？現在的話，我必須老實說，會去租房子的族群已經慢慢的越來越少了，真的跟以前比起來，而且以前的，我覺得我們在學生的那個年紀是，就是你只要在學校附近，只要在公司附近，我是從南部上來打拼的，我只要它便宜，租金便宜就好，那屋況多差都沒有關係，可以住就好。對，可以住就好。可是現在已經不是，現在的學生是你叫他爬個2樓公寓、3樓公寓，你叫他爬上去，他連2、3樓他都懶得爬，更不要說以前我們是5樓公寓、頂樓加蓋的這種公寓。對，所以現在學生已經不是像我們以前想的那樣，再加上現在的爸爸媽媽對自己的小孩都太好了，對，所以你說自己的爸爸媽媽要讓小朋友去住那樣的房子，可能也機會已經變很少了。我還遇過，就是有同學因為譬如說南部上來，然後他家人就直接在學校附近買一間套房。有这個也有，像我有幾個跟我年紀差不多，甚至在比我大一些的，他們可能他们的小孩如果已經念到大學的話，如果是念醫學系的話，我跟你講，他們都是直接用買的。他知道他可以從他的小孩身上投資回來，他不會讓他小孩住太爛的房子。所以你如果在醫學院附近，你去買一些，就像我剛剛講，你去買一些舊公寓啊、舊的透天大樓，你想說我不就把它用成好幾間套房，那種反而是毒藥。因為如果自己的小孩是醫學系或者是電子科系的話，他們其實不會讓小孩住在這麼不好的地方，就期望讓他好好的睡覺，好好的讀書。對，我還遇過就是那種，我有朋友他的兒子是念清華大學，在新竹，然後他們家是住在台北。那你知道他們是怎麼樣嗎？他們是直接坐高鐵通勤。對，他們就直接坐高鐵，每天這樣坐高鐵通勤。因為現在高鐵確實解決了很多交通的，蠻快的啦。對，他們會覺得說，你與其住在因為清華大學附近的學區的套房，老實講都沒有到很好。那他們就覺得說，那你要去那邊住那麼不好的，不如你就回來，就是直接在家裡住，你每天都坐高鐵去就好。其實工作好像也是這樣，有些人在新竹工作，然後他到台北就是一下下的事情。對，他買新竹去台北工作不會很久啊。对，很多像我知道那個媒體業也是啊，像那個東森財經、東財他們也是在台北車站那邊，他們公司就在台北車站那裡。所以我有認識幾個，甚至於是他專程每天台中，然後台北車站，對，台中的高鐵跟台北火車站這邊，每天這樣台中台北往返這樣子在交通的。那如果現在小資族就是很想要自己一個房子，然後他考慮要買房子，他已經想好，可能他們要新婚了，對，你會建議他這段時間先租房子，還是你還是可以慢慢找？因為他可能手上沒有像你說的5千、1億的這種資金。如果你今天要選擇買的是1、2千萬左右的房子的話，其實總價1、2千萬的話，基本上這種價位的房子，它不太容易掉下來。哦，真的哦？它不太容易掉下來，因為這種1、2千萬的話，大概在新北市的話，大概是重劃區的2房加車位，大概2000萬以內一定可以搞定。基本上是可以搞定的。對，那如果在新北市的新婚夫妻，選一個重劃區，然後2房加車位的話，2000萬是 OK。那2000萬的話，貸款如果假設你貸8成，1600，其實自備400萬就 OK 了啦。對，那400萬，可能每個人的經濟狀況不太一樣。對，不過我相信，至少以我這個年紀，因為我大概40歲上下嘛，以之前可能比較多朋友結婚，大概都是在30幾歲的時候結婚。30幾歲這些朋友他們結婚的時候，絕大多數幾乎都還是有靠家裡的幫忙，就是他一個人他沒有辦法拿出可能300-400萬、200-300萬的現金，這是頭期款，現金直接拿出來是拿不出來的。所以絕大多數這些30幾歲的族群，他們還是必須要靠爸爸媽媽才有辦法去把這些錢生出來。
你會建議，譬如說，好，他可能差不多也是30幾歲這個年紀，然後可能像你說的新婚或是有小孩了，他們打算要買房，但是他們可能手頭的資金 maybe 剛剛好到頭期款，或是沒有那麼充裕，那你會建議他們就是像你剛剛說的，可能再觀望個1-2年，還是你覺得有看到好的物件在1-2千萬的就可以直接買，還是不要那麼緊就去租房子？還是就乾脆？因為我覺得自住跟租屋，其實這2派一直都在討論。對，你如果要問我，因為我本身是屬於投資屬性的，所以對我來說，我不會建議大家說你這輩子一定要以買房為第一志願或是第一夢想，我完全不建議。我身邊有蠻多真的是投資屬性的族群，他們反而是用比如說一間房子可能5-6千萬好了，你如果要買一間房子可能是5-6千萬，但是你可能你花个可能1個月花個5萬塊左右，可以租個5-6千萬的房子，那你為什麼要去可能花個好幾千萬，可能至少要1000萬以上、2000萬以上的自備款，然後才能得到一間5-6千萬的房子？你一樣是居住啊。所以你的立場就是說，不一定要買，在你的資金還沒有那麼充裕的情況下，對，在你的除非你真的100%的確定你買了這間，如果你是投資屬性，你要100%確定你買這間房子一定會漲。就好像如果我現在跟你講說台積電1000萬會漲到5000塊，請問2位現在第一個動作是什麼？你沒有那麼多錢哦，你沒有那麼多錢，你第一個動作會是什麼？去借錢，想辦法去借錢啊。對啊，所以你除非能夠真的覺得你買的這間5-6千萬的房子，它真的可以漲到1億2億，或是漲上去，不管漲到多少，那你當然想盡辦法就是要去借錢。就算你爸爸媽媽不借你，你還是要跟親朋好友、銀行想辦法去借錢啊。那如果這個家庭或是這個小資，他很確定他的目標是想要買一個自己的房子，然後慢慢存，然後可能幾年後慢慢小換大這樣。但是你又覺得現在就是可能市場狀態沒有到很好，他應該要注意哪些東西？有沒有東西是可以提前避免的？以現在的時機點來講的話，的確它是可以慢慢的再稍微等一下。可是如果你是在5年前問我這個問題的話，我就會叫你趕快買，你不要等了。對，那是因為現在供給量已經太多了，已經太多房子準備要交屋了。對，然後再加上現在的一堆的不管是屋主也好，投資客也好，大家紛紛的想要搶下車。所以現在去談這個價格是相對來講是比較容易的，但是你只是從一個歷史的最高點稍微往下，對，調的，就你買的可能是歷史次高點啦。如果你買到的話，可能會是歷史次高點。那就像我講，你要能夠突破這個心魔啊。對，你能不能接受說，哦，明年又變更便宜了？對，這樣子。那如果你這是純自住的話，你完全就不要去管這些事情了。如果他的目標是放可能5年以上，是不是就可以算是小投資這樣？也要看，因為你如果要放5年以上的話，你還是要100%的確定你買的房子在這5年內是至少不會跌，或者是說至少它還是有上漲的空間。可是現在絕大多數的房子，我個人是比較悲觀的是，在這5年內你的房子很難再漲上去了。Oh my god， 那10年呢？10年是有機會的，那就要有心理準備，是這筆錢可以放10年。就好像你買一個 LV 或買那個 Chanel，然後現在是多少錢？你到了明年的時候，你再去看，怎麼我去年買 LV Chanel，現在怎麼變得比較便宜一點點？這個時候你不能後悔說，那我為什麼不現在才買？我為什麼要去年的時候就買？他早買早享受啊！對，那答案就出來了。那你現在就是早買的話，你如果是自住族群的話，你就不用再去跟人家租房子，你就是直接。也不用再去付那1年的那個租金啦，就是直接付房貸啦。所以應該是說，一開始你就要釐清我的目的是什麼。如果我是自住，我就不應該去想那麼多什麼投資或者是漲不漲價的問題。我只要考慮這個物件是不是我想要，是不是你想要的，是不是你真的可以接受的，你的經濟條件是不是剛好可以負擔的。對。但是如果是投資，它就是另外一個。投資的話，現在不適合。投資現在不適合。自住的話，現在其實是蠻適合的。可是像我們，比如說我個人是不太會，我不知道要怎麼看房子，所以我一直以來都只能房仲跟我說什麼我就聽什麼。我們要怎麼判斷這個房仲可信任，或者是我還是得做功課？可是做功課怎麼做功課？就是這2點。好，我們都有當過那個學生時代的學生嘛，我們每個人都曾經是學生過嘛。對，所以你們去看房子的時候，其實很簡單，房仲他基本上就是老師。
你們就是學生，每一個來看房子的，我們從小時候一進到學校的時候，你不可能一進到學校，你的知識就比教導你的老師還要強吧？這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你要能夠讓老師重視你，你一定要能夠提供你的，講難聽點，要有一個你的利用價值，或者是說你要有一個充足的專業知識，他才不敢糊弄你。對，比如說今天老師在上面講什麼，今天如果學生在課堂上面跟他說，老師你剛剛講錯了，這一題不是這樣算的哦，他就不敢亂教了，他就不敢亂講了啊。可是我們要怎麼樣有辦法提升到這個狀態？這很難吧？因為房子是一個我覺得蠻複雜的。房子基本上市面上有非常多的書，其實就很像教科書，就是有很多的東西，房子裡面有很多的東西其實都是不變的定律。是哦，对，就是就像字典一樣，你過了10年、20年、30年，你去翻字典，它的東西都是一模一樣的，它不會改變。你有了充足的知識的時候，你必須要真槍實彈的到市場上去感受，那這個是要真的拿錢出來的。那你那個錢也不是小數目嘛，因为你隨便一間房子，在全台灣各地隨便一間房子至少都是幾百萬起跳嘛。對，那你等於是說你在房地產的這個課程裡面，你是一題都不能錯的，因為你一錯就會賠幾百萬，至少賠幾百萬嘛。所以你一題都不能錯，你只要一錯的話就完蛋了，你的人生可能就要重來。所以像我們就是每天至少給自己的功課就是你至少要去看一間房子，然後如果你真的什麼都不懂也沒關係，多聽多看多學多問，去找你家附近的房仲店，然後就跟他說你想要看房子。当然你不能夠讓他覺得你只是來看看的，對，就是你要讓他覺得你有興趣，我有興趣，我真的想買。那至於你真的有沒有那麼多錢再說不重要，因為他也不知道，他也不知道，他也不會知道說那你們有多少錢。可是他當然會問你們預算，說那你們想要多少錢的房子啊？怎麼會想要看這種的房子啊？他當然會用各種不同的問題去測試你們是真的想買，還是你們只是來問問的。那當然如果只是來問問的，他也不會直接趕你們走，他就是留個電話留個資訊啊，照個 SOP 這樣做一做，然後就把你們打發走的這樣子。對，他也不會對你們惡言相向，不會。建議是如果你有想法，你就是要多看。對，而且我剛剛有提到，就是你除了自己的專業知識之外，你還要再增加自己的被利用的價值。什麼叫做被利用的價值？我當初22歲在研究房子的時候，因為我那時候我在打工，我在送便當，然後送便当基本上你就是拿着那個時候還沒有 Uber Eats， 什麼都沒有，就是你拿着便當，然後就直接進到人家的社區裡面。對，那我那時候就是利用這樣的方式，我去看房子。對啊，去看房子啊，然後你就怎麼會讓你進去他家？因為我拿着便當啊。你如果今天是一個陌生人闖進去，不要說什麼你在1樓大廳已經被警衛攔下來了。所以你選這個工作是有目的性的嗎？當然啦。哇靠！當然啦。所以你送便當是為了要去看人家家？對。What？对，我送便当真的就是為了去看人家房子。但老實說，如果今天送便當到我門口，他說不好意思，我可以參觀一下你家，我會說沒有，不是直接進到人家的家裡面，而是你要進去那個社區。因為你進到社區久了之後，你會不會跟管理員聊天？你會跟管理員聊天嘛？跟管理員聊天，先跟他當朋友，然後再來就是去了解一下說，我看你們這個每次送便當啊，我怎麼這一戶叫那麼多便當？這一戶在做什麼？是開公司還是怎麼樣之類的？是，對，然後大家就會聊天嘛。你是在大學時候就做這件事情嗎？大學畢業的時候，因為那時候大學畢業，我念的是外文，我是外文系的。對，那我們大學畢業那個時候，大家都是汲汲營營，就是去面試嘛。外文系你也知道，找工作，要麼就是外商公司、空服員啊，外商公司啊，不然就是補習班老師啊，大概就這3樣。對，那我就覺得我不想要跟大家一樣，所以大家在汲汲營營的在面試、在找工作的時候，我是自己把自己關起來，我跟自己我在反思一個問題，說你要什麼？對，我要什麼？因為大家都在做，就是其實大家想一下，就是不外乎就每個人出生之後，然後再來就是去念幼稚園嘛，國小、國中、高中、大學嘛，大學畢業之後就工作嘛，那工作完之後結婚生小孩嘛，然後再來就爸爸媽媽老了要照顧他們嘛，然後照顧完之後我們自己也老了，換我們被人家照顧嘛。劇本每個人的劇本基本上是一樣。那如果今天讓你能夠改變一個東西，你的人生之中可以改變一個東西的話，你唯一能改變的是什麼？
就學就職，然後再來就死掉了，就死了，就死。你沒辦法改变就學，我們的就學期間都已經過了。对，而且就學很多都是還沒有知道自己，所以都是被家裡安排的。对，都是被家裡安排。对，那我那時候就覺得我不想要跟大家做一樣的事情，所以我就把自己關起來。那我就想了一下，我能夠改變的就是就業嘛。那就業，可是我也要生活啊，我也要吃飯啦。那我到底要怎麼去改變？那我就想說，好了，那很簡單。家裡面我們既然不是什麼台灣大學畢業的，也不是什麼哈佛牛津畢業的，那你又想要讓人家重視你啊，你又要賺錢，那你又要工作又要生活，那有什麼樣可以同時滿足這個東西的？我後來想來想去，我只有想到一個叫做房地產或股票，投資層面的，只有投資。因為你想想看啊，我們的長輩們他們永遠聚在一起的時候，比方說我們現在也已經是當年我們的認為的長輩了。我們像2位會找我來講房地產嘛，對，所以我們永遠大家在討論的都是台積電啊，為什麼我當初沒有買啊？房子啊，為什麼我當初沒有買啊？對，我們已經變成當年那個長輩，可是已經經過一個世代，我們依舊在討論這些問題。表示這個問題其實一直都存在，一直都存在。所以我那個時候就覺得說，那我不想，我既然不是最高學歷畢業的，我也不想要，我也沒辦法賺那麼多錢，那我就要充實自己嘛。你充實自己，你可以讓長輩覺得說，你這個小毛頭，其實你講話他會願意聽，而不是讓他們覺得說，你每次都講這些東西，那你賺了多少錢？還是說你讀了什麼書嗎？沒有，什麼都沒有。那沒有情況下，你要滿足這個他們重視你的這個想法，然後你又要能夠賺到錢，然後你又要充足自己的專業知識。对，那能夠符合這3樣的話，是不是我就不用去外面工作上班了？你花多久時間把自己關起來？半年吧，半年的時間，因為很多長輩就會關心啊，就是說你到底要幹嘛？你到底要做什麼？大學畢業你不去找外面工作，你到底在幹嘛之類的？對啊，那個時候長輩應該很擔心你，很擔心啊，很擔心啊。對啊，因為就是我跟他們說，你們都不用擔心我，反正我自己也很省嘛，我1個月可能花個300塊而已，我過30年、50年，我還是可以過好自己的生活，這不用擔心我。對，所以我就說，那我就是要去研究我自己的事情。為什麼最後選擇房地產的原因，是因為這些所有的長輩，每個人一定都有買股票，那可能大部分的人應該也持有房子，對。可是哪一個進場是比較簡單的？股票，因為股票你只需要幾千塊，你就可以買0股，對。可是房子它沒有辦法拆分，房子就是一間就是幾百萬，所以對於每一位長輩來講，房子才是他們最重要的財產的一個根本。对，對於所有的大老闆也是一樣，他們也是土地、廠房這些公司，每一個都是需要土地跟房子的。那這些可能是價值甚至幾千億、幾億、幾十億以上，那這個東西對他們來講才是最根本的。那如果我能夠在房地產裡面研究得非常透徹的話，是不是我今天我不用念到台大，不用念到哈佛，我可以在這些大老闆的心裡面建立起一個非常重要的地位？因為他們會需要我的專長，而我今天不選擇當房仲的原因，是因為房仲會讓他們覺得說，你只是想要賺取這個服務費，賺這個服務費。雖然你有這個專業知識，但是你不一定是真心的為我着想。你可能是就是你為了要推你的房子，然後你就說哪一個房子比較好之類的啦。對，那我覺得無可厚非。對，可是唯一一個就是，當我不需要你的錢的時候，我要的是我在你心目中的地位的時候，那個是完全不一樣的。对，因為要錢，我可以靠我自己的專長，我也可以賺到那些錢。可是我不需要去講迎合你的話，對，所以我那時候是這樣的想法，我就覺得好，那我就要研究房地產。你說你22歲開始，然後到24歲買第一棟房子，對，那你是這中間都在研究，為什麼會等了2年才買？因為那個時候其實，因為我們的研究需要花很多的時間，然後研究完了之後，其實到現在還是研究不完啊，已經研究20年還是研究不完啊，只是说那個時候覺得好像小有心得了，然後就想說那是不是對該進場實戰一下？可是那時候在看房子的時候還是腳會發抖啊，因為我永遠都記得我人生第一次打開房仲店的門的時候，因為那時候畢竟才24歲，對，然後你一進去看到很多雙的眼睛，然後一直盯着你，然後就覺得對你是送外賣的嗎？還是怎麼樣？所以他們就看到我啊，我也不知道該說什麼，因為那時候我甚至連
工作都還沒有去，第一份工作都還沒有去上班過，所以那時候都會很怕很青澀嘛。然後後來就因為這樣子就買了人生的第一間房子這樣子啊。那我那時候買，我永遠都記得我早上250萬買，然後下午的時候房仲就問我說：“有人要跟你買房子，你那個要不要？”對，下午的時候他就說：“你要不要350萬賣？”早上250，下午直接賺100萬。可這過程不可能你買了還沒交屋啊，你這個過程可以賣嗎？應該是說他就已經預定，就是說有人覺得，因為他們在同時間我在買這間房子的時候，他帶我去看嘛，然後同時間他不會只帶我去看，他會帶很多人一起來看嘛，他不可能把希望放在我一個人身上。所以你人生第一間房子不到1天的時間就賺了100萬。如果有賣的話啦，因為那個時候我是選擇不賣它的，可是如果我賣的話，我一個早上就可以賺100萬了。所以你第一間房子就賺錢，那你後面的房子也賺錢嗎？有賠錢過嗎？沒有賠過錢，對，就是20年來沒有賠過錢，從來沒有，只有賺的最少的，應該至少再怎麼少都是1倍起跳。1倍？對，再怎麼少，就是再怎么少都是1倍。不敗戰績耶！比較好的戰績是1年1倍，房價是1年1倍起跳。哇塞，這是。所以該說你的投資眼光很精準嗎？人家閉關起來2年，抱歉，算吧。就是我們平常就真的會去生活在全台灣的各地，然後去研究說，哪邊都房價已經漲成這樣了，那這邊明明生活環境也很好啊，未來也會有捷運要蓋啊，怎麼現在還這麼低？那就會覺得說，那好像這邊可以買，那就來買。那我想問你，那個就是1年1倍的房價，那個事情，你會覺得是時機，還是說只要你夠努力，你一直都會有這樣的機會？現在真的很難會有複製當年的那個狀況，可是當年也沒有多久，當年不過就是可能4-5年前。那我那個時候我是買台南的房子，一間是我買90萬左右，它是一間套房，90萬，對，然後我的單坪價格1坪是買7萬還8萬吧，一坪是買7-8萬，對，然後後來就是因為那個時候台積電還沒有說要到台南去嘛，然後後來台積電就開始宣布要進台南了，那進台南之後就開始有很多建商瘋狂的往台南那邊去跑嘛，所以我的房價就這樣子1年這樣漲上來，對，那間其實我那時候也想過啊，因為總價就只有90萬，那我稍微裝潢了一下，花了20萬。對，我花了20萬裝潢，所以我那間房子的總價是110萬，那每個月大概是租到15000塊左右。假設你用100萬去算哈，因為我實際是110嘛，假設你用100萬去算，你一個月租15000，一年就是18萬，18萬除以100萬，你的年投資報酬率是18%，超高的。對，18%的年投資報酬率。所以你當初完全沒有考慮台積電這件事情，完全沒有，光是投報率就這樣子了。對，完全沒有考慮台積電。那後來為什麼可以漲那麼多？就是因為台積電進到台南去之後，它從100萬漲到現在，我覺得應該差不多有個400萬左右，4倍，對，就4倍。那不過就是這4年的時間了。像很多人就會說，你柏芝你在台北也有買房子啊，在其他縣市也有買房子啊，你怎麼去管理你的房子？房客叫你換個電燈，台南叫你換個電燈，你就要專程坐高鐵下去幫他換電燈嗎？你根本就不划算啊！我說，對我來講，你叫我坐高鐵下去幫他換，我都願意的原因是因為我們在台北，你不知道台南發生什麼事情，高雄發生什麼事情。你今天只有一筆錢的時候，你不知道說這一筆錢你要拿去買在台北的房子，你可以賺比較多，還是買台南的房子賺比較多，高雄房子賺比較多。所以這筆錢要放在哪裡才能夠賺得比較多，才能夠保值抗跌？你必須要親自的到當地去現場去了解，甚至於去住在那個地方。那我蠻好奇的，你現在其實因為大家已經知道你是誰了，已經結果了，想到房地產一定會想到阿伯這個人。你的目標其實在已經達到了，就是你22歲的時候的目標已經達到了。那現在呢，會有新的目標嗎？還是怎麼辦？我已經好像沒有目標可以做。不會啊，現在就是一樣，就是我覺得房地產這個東西，第一個它可以認識很多人，你每天會遇到很多的代銷、建商、仲介，還有不同的買方跟賣方。然後第二個就是會有很多人請我去幫忙談論，可能是談價啊、看房子啊等等之類，這個對我來講是我成就感的來源。對，然後再來就是的確，因為每個人要買房子，買房是人生大事，它是你人世間可能最大的一筆有形的財產的支出。最大的一筆至少就幾百萬嘛，
再怎麼少都要幾百萬。那你們通常也不會花幾百萬去買一個包包，極少數啦，可能極少，因為我不知道包包多少錢。對，那只是我會認為說這是人生大事，那所以我會透過這樣的人生大事，我會了解到每個人來找我的朋友他們的原生家庭，我會因為這樣接觸到他們的原生家庭，包含說你們怎麼想買這間房子，那爸爸媽媽有沒有贊助你們？那為什麼爸爸媽媽不贊助你們，或是要贊助你們？你們因為看房子，你可能跟爸爸媽媽吵過多少次？然後我也會因為這樣子認識到對方的家庭，對，那我就會對我來講，我是很喜歡去認識人的，然後去了解到，每個人其實家裡面的狀況是怎麼樣，這樣子，對，這個對我來講是一個人生體驗，然後再加上房地產的知識太多了，房地產知識是看不完學不完的，每天在全世界各地發生的一個角落有關於房子的事情太多，那看不完學不完。因為你說現在這個時機點可能要觀望，可是我很好奇，我們要怎麼觀望，然後要觀望到什麼點？好，這個房子才是夠便宜的。好，第一個要觀望，不是說你就是每天在家裡面滑591，或者是說看一些網站。因為我自己每天都在看房子嘛，那之前就是有發表一些每天看房子的心得在網絡上，所以也有被房地產的媒體找去寫他們的一些專欄。對，可是我進了房地產媒體之後，我才發現一件事情是，其實大家根本沒在看房子，就是不是沒有人是每天專業在看，每天專職一直在看房子。是我這件事情是我到了房地產媒體之後我才知道的，所以我要打破一個迷思，是很多的頻道上面會有非常多的房地產專家，但是這些專家不是每天來看房子的。对，那我只能說我實際認識了這些人之後，我才發現原來我才是那個每天在看房子的人。但我不是說是我最厲害，沒有，可是可能每個人的工作不太一樣，他們的工作就是要去產出這些房地產的文章。对，可是這些文章其實你看多了，你會發現就是要麼是業配，要麼對要賣廣告，對對。那我覺得那也無可厚非啦，我也無可厚非，只是有的時候會覺得說，就是因為真的不是他們不是真的每天在看，就是變成說我們在吸收資訊的時候要很有意識的，對，小心，你們要很有意識的去知道自己要能夠去分辨說。這個是業配還是這個是真的是心得？所以我們得怎麼觀望？我們得實際到現場去看。可是我看了之後，我也不知道那這個價錢好。他說現在是很便宜，那我怎麼判斷它？第一個，你們當然可以參考內政部的實價登錄，對，這是可以參考，對，可是不代表它可以100%的依據。我舉個例子，我以前有認識專門在炒房的，他們是怎麼炒？他們就是我只要把這個社區假設有10戶好了，我就找10個人頭，10個朋友，不要說人頭，10個朋友，把這個社區的10戶買下來，然後我就賣給比如說我賣給小米好了，我們大家全部一起用一坪100萬把這一棟社區買下來，這一棟社區總共就10戶嘛，所以每個人都是買一坪100萬，對，那我現在就賣給小米，小米，我這一間賣給你，我們是認識的朋友嘛，我賣給你一坪130萬，他不用再賣給我，好，因為你跟我買130萬，好，然後你再賣給他賣150萬，那請問一下，你看到實價登錄會變成多少錢？150啊，150嘛，對。可是實價登錄會跟你講說，這10戶裡面，這10戶都是我的朋友買的嗎？他不會跟你講，他也不知道，老實講他也不知道，所以變成是說，你就算去找仲介看房子，或者是你單純看內政部的實價登錄，你只會看到說，這邊有150萬的交易了，已經成交到150萬了，這個時候你出價，你會出100萬嗎？還是110萬嗎？不會，因為房仲也會跟你講說這邊都已經成交到150萬了，他就會說那3年前的價錢，那已經是多少的價格了，所以你現在出100萬，屋主不會賣。對，可是實際上是今天我只要，比如說今天有好了，房仲你說那我出個160好了，這個時候我裡面有這3間是自己的嘛，對不對？我的第4間賣給了一個外人。賣給一個房仲的外人，就是接刀的人，他就真的買160了。那請問我剩下的6間房子變成多少錢？160。對，所以你要怎麼去趕上？你要怎麼去趕上这樣的房價？對啊，怎麼辦？那我們去看房子的時候，就是盡量殺價，然後反正他不賣，我就不買，這樣。也不是，當你永遠都買不到房子，怎麼辦？到底怎麼辦？救我們！你要先確定知道的是說，
這個社區有沒有專門的專業的炒房客在拱這個社區，然後第二個是這個社區有沒有異於其他社區的特別高的成交行情，然後第三個是這個社區有沒有很頻繁的在做交易。如果這個社區很頻繁的在做交易的話，那比較有可能會是有我剛剛講的那個情形。有的是地主戶啊，你們有沒有看過房子是地主戶的房子？一個社區裡面是說建商嗎？建商算這個房子本身，這裡原本可能是一塊地，然後建商來這塊地蓋房子，然後地主沒有跟他們收錢，地主就是沒關係啊，我就給你們蓋嘛，只是說你們蓋好之後，我要分個幾戶回來，用度尾這樣子啦。對，所以這個社區如果蓋了100戶，可能假設地主戶分回了30戶，分回30戶就好。這30戶地主都是自己人，你要怎麼去防範他們做這件事情？很難防，是不是很絕望？所以就是還是從小地方要去注意。对，就是你基本上我們要对於這個社區或是這個地區的行情，你要有一個基本的認知，知道說這個地方它就是只有值多少錢。那為什麼這個地方你這個社區它突然從100萬突然變成150萬，而且是這麼頻繁的在做交易？那我們大概就會去猜說 OK， 那你這個社區可能是有這樣的狀況，那我們就不一定會去不碰這個社區，聽得懂嗎？不一定不碰，但是要小心一點。就我的意思是，因為很多人會觉得說不一定要碰，可是我說的是不一定不碰的原因是因为你都已經知道有人在做這件事情了，他也許會再炒上去，對，他還會再上去，很腹黑的想法对，所以這是我們這是可以講的嗎？等一下，這個水好深哦，買個房為什麼要好累？因為他不是投，他是因為你已經知道有人在炒作這個社區啦，那你也知道說你可能已經知道，你可能進去的時候還算是比較低階的，打不贏就加入，對，打不贏就加入的概念，而且你要加入還要趁早加入，對，所以這個是我們自己會去分辨啊，就是知道說，哪一個炒房集團他好像要準備炒作這個社區了，我們就會去看說，那你要準備炒作的這個社區，你是不是還在低基期？如果還在低基期的話，那我就要比你快。那如果你已經是炒到一定的程度的時候，那我們可能就不會去進場了。可是這對一般消費者來說會不會太困難？就是你看了這麼多年房子才會有這樣的心得吧？不是說我這3年做了一點功課。一般的消費者，第一個就是你平常真的要多看一些房地產的書，你至少有一個專業知識。然後第二個是你雖然我剛剛說那個591那些不用看，但是你還是要稍微知道說哪幾個社區它是比較頻繁有丟出來在賣的，或者是比較多的交易量的部分，對，然後再來就是說你要去房仲或者是代銷那邊多看房子，你不一定是要真的買，對，可是你要讓他知道說有你這個人。像我當初20幾歲的時候，為了想要買3重的房子，我把3重的重信路1段到5段全部每一間的房仲店都走進去，然後都去拜訪他們，說我想要買這邊的房子。就是你要讓每一個房仲認識你，然後他們就口相傳說有一個年輕人每天都來看房，對，你要讓他知道說有一號這樣的人物，然後而且你要不厭其煩的一直做這件事情，讓他覺得說，你好像真的要買房子，不然怎麼可能有人這麼瘋？怎麼可能有人這麼瘋？可是實際上是，就算你沒有這麼多錢，這還是你要做的事情，因為你要先讓他認識你，認識你之後，他自己認為你是真的想買，而且你也真的有錢，因為正常的人他進到房仲店进到代銷那邊去，正常不會有人這麼無聊這麼瘋，就是我明明沒錢我跑去看房子啊，正常人不會這樣，正常人是打開那個門，他可能卡着皮皮唰這樣子，就抖的就已經很抖了，怎麼可能會有人每天不厭其煩照三餐一直跑來我們店裡面，然後說他要買房子，是不是代表這個人他真的很想買？對啊，他如果沒有錢的話，他敢這樣做嗎？他一定不敢這樣做嘛，所以他也不會去問你，那個時候他也其實也不會去管你說你到底是真的有錢還是沒錢。他先確認的意願，他先確認你的意願，然後再來就是說他也真的會丟幾間房子，真的來帶你去看。對，那你每一個都用這樣的方式去看個幾間，去看個幾間，你大概就可以看個幾百間了。那看了幾百間之後，其實你大概就知道，因為每一個房仲講的東西會不盡相同，會不太一樣，所以你從這幾百個房仲裡面，這幾百個都是老師嘛，我剛剛說過都是老師，我們都是學生嘛，你什麼都不懂，我們都是學生。你透過幾百個老師不同的在講同樣的東西的時候，同樣的定律的時候，就像我剛剛講那些字典的那些定律的時候，你其實大概就知道說大概發生什麼事了。
對於那種現在要開始準備買屋，就有沒有什麼不能說選房仲啦，但是我們要怎麼樣小心說哦，怎樣的房仲是他可能比較機靈一點，或是比較為客戶着想？有沒有品牌保證的房仲啊？這個也是蠻多小白朋友會問的問題，就是如果今天你真的比較怕被一些不肖的房仲可能有一些拐去的話，拐的話，應該說拐吧，對，拐的話，其實選直營店的房仲會稍微比較好一點。對，直營店因為房仲有分直營店跟加盟店，對，那直營店的話就是我們講的信義房屋，信義房屋是全台灣都是直營店，那永慶房屋也是直營店，可是永慶房屋在整個台北市都是直營店，我說的是台北市，對，那新北市的話是有部分直營，那部分是那個高專店加盟，對，部分是加盟這樣子。那其他的品牌，像台灣房屋，在整個桃園的話，整個桃園的台灣房屋全部都是直營店，對。那其他的品牌大部分都是加盟店的啦，都是加盟店的，對。那加盟店跟直營店最大的差別就是，直營店的約束力會稍微好一點，而且他們大部分的房仲的數值會比較照一般的 SOP 在走。那對通常比較不會去做一些奇奇怪怪的事情。那加盟店的話，稍微就會比較幾率上面就會比較稍微多一點，就是可能會有一些人做一些奇奇怪怪的事情。哇，你在聊這些，我都捏一把冷汗這樣。真的嗎？不會啊，因為加盟店，因為我們這個房仲代銷也都已經20年左右了，所以我說都認識這些朋友都已經20年左右，所以他們平常在做什麼，我們其實都蠻清楚的。對，以你這麼多看房的經驗，你畢竟全台跑透透。2026，你覺得大家如果想要買房，可以鎖定哪一些縣市或者是地區？好，我先講一下地點。很多專家都在講說那個 location 嘛，就是買房子最重要是地點嘛。對，可是這個我之前也上過很多節目，我說過這個是不太對的一個的論點啦。因為我們的阿公阿嬤的那個最好的這個地點在哪裡？你們知道嗎？阿公阿嬤哦，對，阿公阿嬤最好的地點，你說他們印象中，對他們那個年代。捷運旁邊，阿公阿嬤哪有捷運？阿公阿嬤火車站，火車站，阿公阿嬤學校旁邊。阿公阿嬤那個最好的地點叫大稻埕啊，港口。我們的爸爸媽媽的那個年代就是火車站嘛，可能台北車站啊、星光摩天大樓啊這種的。那我們現在比較好的地點在哪裡？捷運站，捷運站、高鐵站，或者是說你們逛街去哪裡逛？信義區還有嘞。百貨公司，中山，對，中山、信義區啊，中山這種的，這種是現在，所以我們剛剛從阿公阿嬤、爸爸媽媽到我們現在這個年紀，我們認為好的地點都不一樣，所以地點會怎麼樣？會改變。每一個時期、每一個年代，它的好的地點，他們認為的好的地點，到了下一個世代的時候，地點變了。所以，可是他們認為，就像我們現在可能認為101東區、中山這種是最好的地點，可是到我們的下個世代，會不會這個已經不是這麼好的地點了？是有可能的。可是你現在如果我們認為說我就是要買在最好的地點，第一個買不起101附近你買不起嘛。然後第二個是，那你就算買得起，好啊，你是不是相對的大家都知道那是最好的地點，所以理論上它的房價是最貴的。你用了最貴的價格去買在我們現在這個年代最好的地點，可是到了下一個世代的時候，它不一定是最好的地點了。也就是說，你現在已經把你現在最多的錢買在最貴的地方了，到了下一個世代的時候，它不一定值錢，不一定那麼的值錢了。所以這樣的地點是貶值的。所以我一直在強調的是，重點不是地點，因為地點會變，重點是你的進場成本，你買多少錢才是重點。大家都知道台積電現在很好，可是現在台積電一張可能150萬，對，那大家都知道它很好嘛，可是買不起。那如果說今天讓你回到可能500塊的時候，300塊的時候，所以重點不是你知不知道這張股票好，重點是你知道什麼時候該切入。那你買的是多少錢？對，所以我們應該要去找出說，我現在已經買不起101了嘛，那我能不能找出說，有沒有未來下一個類似像101的東西，它還很便宜，可是我跟你講，現在全台灣已經幾乎沒有，已經被開發的差不多了，
已經開發的差不多。現在大家目前可能普遍會覺得是輝達那個地方啊，北士科，因為現在是大家可能把焦點都放在那個地方嘛。可是我現在會比較更保守一點，是因為剛輝達那個地方，它的價格已經比可能大安區還要再貴一些的時候，那我會寧願買大安區。就是已經大安區就是101嘛，或者是說東區這邊的時候，信義區這邊的時候，信義區大安區，如果你還能夠找到可能120、130一坪，120、130萬，那我為什麼要去買輝達一坪150萬？然後買一個不一定確定未來，對，不一定它的確定未來性，就算它未來真的會很好了，可是它還是會有可能不是那麼好的時候。對，那可是我現在就已經知道信義區大安區就已經這麼好了，而且我還買的比它還要低，那我基本上就不用怕。對，所以現在我自己在買的，像我今年買忠孝復興，我就買了2-3間，就是買在大概是120萬一坪。很厲害。為什麼？就是物件就是那些，可是你看到的物件跟我們看到的物件的價格好像不太一樣。对，因為第一個羊毛出在羊身上，大家所看到的可能是透過電腦看到的，或者是看到 YouTube 介紹的，或者是看到建商的廣告之類等等的。那羊毛出在羊身上嘛，這個建商花了這麼多的錢去做一個行銷，讓你看到，那相對的可能很多人看到了，就像前陣子大家瘋狂的看到房地產上漲，房地產好像很好賺，瘋狂去買的時候，相对的你買得到的時候，代表你買的貴，你買到貴了，因為大家都買到了，大家都買到，建商就是大家都在買，好，那我就要趁機的調價格，所以你越晚進場的人，你買的越貴，然後大家市场上就是在抓最後那只白老鼠嘛，對，所以就是那個肥老鼠這樣子，对，所以也就是說，我現在在看的基本上我都不看有廣告的建商。那這樣是不是意思說，我一直看到廣告的建案就不要看了？基本上對我來說，我不會去看，包含預售屋那些嗎？應該說我會去看，我只是單純為了要做調查，要了解。我很好奇，因為我們接受資訊的方式，在我的認知當中沒有別的了。我就是看廣告，看這些消息。我要怎麼去知道一個沒有廣告的建商在哪裡？你要先想，你這個問題你要反過來想的是，為什麼有的建商有廣告，有的建商沒有廣告？因為要廣告是賣不出去的，才需要廣告推。現在台北有一個叫做危老重建、危老都更。對，那這種都更案呢，基本上它的戶數會比較少，它可能一整棟就10戶。好，你們看到的廣告呢，可能一整個社區是1000戶或是好幾百戶，所以它要賣，你認為一棟10戶，它10戶賣掉的速度比較快，還是1000戶賣掉的速度比較快？一定是10戶啊。對，所以1000戶它要賣掉的速度會比較慢，所以它需要打廣告。可是它既然花了廣告之後，相對的它的房子不能夠成本就變高了。對，成本一定是变高的。对，而且它還必須要耗費大量的人力，才有辦法把這1000戶慢慢的把它消化掉嘛。对，可是10戶不用。可是對於一般的民眾來講，是你要怎麼去找到這種10戶的東西？對啊，對，那就是你要每天我們每天就是騎着機車大街小巷去看說，這超原始的方法。可是只有這樣。對，我常講一句話嘛，見人就是腳勤，見到人腳要勤，見人就要腳勤。對，所以你要去見到這樣的房子，見到這些管理員啊，你要問他說這個房子10戶，那我可不可以買啊？多少錢可以買這樣子？因為他省掉這種廣告費，然後再加上，那你會說，那旁邊的鄰居也會知道，旁邊鄰居不會把它買下來嗎？對，可是通常旁邊的鄰居不會買，因為旁邊的鄰居，因為這種危老重建都更的案子，基本上在都市很精華的都市的精華區裡面的小巷子裡面。這種通常住的都是老人比較多，就是我們的爸爸媽媽、阿公阿嬤住在這個案子的附近，因為這個案子就是它原本是舊的房子，他把它全部打掉，然後換成一個新的房子，蓋在新的房子，可是它四周圍都還是舊的，可是它在一個非常，比如說信義區或是東區裡面精華地段裡面的新房子，只是它鄰居都是舊公寓，所以這些舊公寓的屋主絕大部分都是我們的爸爸媽媽或是阿公阿嬤。他們當初買這些舊公寓的時候，他們是用可能20-30年、30-40年前的價格買的，他們沒有辦法去接受說，你現在這個新的，我當初一坪買20萬，你現在一坪要賣我120萬，他們不可能買，所以變成這才是我們的機會。假設我今天總價一樣的狀態下，你會建議選要都更的公寓，
還是華廈？好，這個問題還是對預售新成屋。如果你要買已經是實體的房子的話，就是不管它是舊的還是新的，我先講舊的好了。如果你今天是要買一間舊的實體的房子的話，你就要先確定好，第一個，這個舊的房子它本身的結構沒有任何的狀況，屋況沒有任何的狀況。然後第二個是它跟現在旁邊的新房子的價差是非常大的。舉例，比如說，可能東區附近的舊的電梯大樓，一坪可能是80-90萬。可是如果在它的隔壁的新房子，一坪如果是250万或是200萬的話，這個時候你要買隔壁新的250，就算你都買得起哦，你要買隔壁新的250，還是要買舊的80-90啊？我感覺是80-90，要買80-90，因為它的 range 夠大。可是如果今天你這個舊的是80-90，旁邊是100萬哦，那你要買新的還是舊的？你要買新的，因為差一點點，因為只差一點點，而且它是全新。对，而且它全新。对，所以这個是一個很簡單的一個比較啦。那好，那我剛剛講舊的嘛，我現在講新的。新的的話變成是反而你要跟旁邊的舊的來比。如果旁邊是80-90，旁邊是80-90是舊的。那如果這邊新的話是可能100出頭萬的話，那我當然就要買新的。對，那如果新的跟新的做比較，我這間新的雖然是100出頭，可是隔壁可能有到200萬或是250萬的話，那這樣的房子越來越多，就是200萬，大家附近都是蓋200萬、250万，只有我可能是在100出頭萬的話，那我很確定大家都在同一個街道上面，那他們都是200多萬的時候，我只買100萬，那我當然要趕快來買這100萬。這個時候你也不用去考慮舊的80-90萬了，因為80-90萬它如果再變成新的的話，它不一定會變成新的。所以選項是比較來的，對，是比較來的。所以不是說我一定要選哪個物件，而是我要去看那個附近相對的價值，对，相对的價格價值跟你的物件的比較，跟你知道未來可能会有什麼樣的重大的建設或是效益等等的。对。最後可不可以請你用一句話總結你對，我覺得抓未來3年好了，想要購入第一間房子的人的一個建議？因為現在剛好卡在一個點是，你明年的新青安會到期，對，那明年新青安到期，我們的行政院長卓榮泰有說，他應該是不會再續辦這個新青安，但是他會用別的政策工具來。對，新青安嗎？不知道，這個不知道，所以現在剛好卡在一個很尷尬的點，就是我們不知道，明年的政策會怎麼樣。對，那如果明年的政策假設如果是照舊的話，其實不用等。就是你只知道你要買第一間房子的話，你是要自住的話，這種不用等，因為你現在就是有無敵星星，你們可以用新青安，而且銀行這邊因為也已經解禁72之2，不用再列入72之2銀行法裡面了。之前大家就是一直在抱怨，就是說你這個用在我們的，對，這根本就貸不到款。對，那現在已經解禁了，所以它已經不列入72之2裡面。所以目前為止，你是有無敵星星的人的這樣的族群，還是在市場上是比較受歡迎的。所以現在去看房子基本上沒有差啊，就算你不買，你就是當作來練功。對，最怕的就是你一直坐在家裡面，然後就覺得說房價會掉啊，然後完全不練功的，這種是最危險的。因為今天就算你一直都不買，你還是要時時刻刻去注意房價的變化。對，這個是最重要的。所以最簡單就是我們現在想要買房的人，現在就開始看房。對，無時無刻坐而言不如起而行，這是真的啦，這是真的。對，而且自己的專業知識要充足，然後平常沒事就是要多看一些房地產的書籍，然後去到代銷中介那邊，讓他們認識你，讓他們覺得你要買，當然你不一定是真的要買，可是你要讓他們覺得你是想要買房子，而且你為了想要買房子這個行動付出了非常多的努力，你要讓他知道。確實我覺得買第一間房子真的是人生很大的事情，所以呢，如果你身邊或者是你自己有這個想法的，有在考慮要買第一間房子，趕快把這個影片分享給你的朋友。今天非常謝謝阿伯，謝謝分享很多都不知道可不可以播的內容應該可以吧？可以啊，這個內容在其他的也有都有講過，所以應該是還好。其他的應該更激烈了。今天又比較熟練一點太可惜了，應該要放開一點。真的非常謝謝阿伯，然後今天這影片希望大家可以5星好評，然後訂閱、按讚、分享。那我們就下集見嘍，大家拜拜。